在美国白宫椭圆形总统办公室里，摆放着这样一张桌子，它是美国历任多位总统的办公桌。那这张使用了140多年的桌子背后都有哪些故事呢？总统办公桌怎么会和幽灵船扯上关系呢？大家好，咱们今天就聊聊美国总统的办公桌坚毅桌与幽灵船的故事。故事还要从一次北极探险说起。1845年，两艘英国军舰，一艘叫幽冥号，一艘叫惊恐号，准备前往北极探险。这两艘船是当时英国最先进的军舰，均有集中供暖设施。本次的航行目的是穿越加拿大北极群岛，打通大西洋与太平洋的西北航道，这样可以将原有的航线缩短数千公里。本次航行具有非常大的商业潜力，如果没有意外，本次航程需要2年的时间就可以完成。船队的指挥官是英国的著名探险家约翰·富兰克林，此前他就拥有过多次北极探险的经历，经验十分的丰富。船队由24名军官和115名水手组成。5月19日，船队储备了可以用4年的罐头、饮用水、医疗用品和其他物资，从英国本土出发了。那谁能想到，本次航程正像两艘军舰的名字一样，既惊悚而又灵异。果然，1845年7月，两艘军舰进入了迷宫一样的北极群岛以后，就再也没有了音讯，失联了。这一丢就是3年，按推算，船上的物资应该还没用完。于是1848年，英国政府悬赏重金，组织了新的探险队前往搜救。救援船队到达了北极圈以后，才发现这里的海况异常的恶劣，海上全是浮冰。如果船只不动，一晚上就会被冻在海面上。所有人都低估了穿越北冰洋的困难程度。富兰克林的远征船队恐怕早就被困在某个角落，凶多吉少了。果然，救援船只搜索了3年，一无所获。这支由富兰克林带领的远征船队彻底的消失在了北极圈。之后，居住在北极圈内的因纽特人给搜救人员提供了一条诡异的线索。这些生活在北极圈的原住民说，几年前经常可以看到一些穿制服的白人在冰面上慢慢的行走。这些人看起来有点不正常，像被恶灵附身一样，一边走还一边自相残杀。因纽特人还在冰面上捡起过他们留下的随身物品，经过救援人员辨认，这些物品正是3年前失踪的富兰克林探险队的队员的物品。然后救援团队还在附近找到了用石头垒起的墓地，并在墓地中找到了船队的航海日志。日志中记载，他们出发后的第2年就被困在了海面上。紧接着，指挥官富兰克林以及24名船员就离奇死亡了。副指挥官克罗泽下令全体船员弃船步行。日志到这里就没有了。这里就有点奇怪了，按推算，船上的物资最少还可以支应1年，军舰上还有集中供暖，这些人为什么会弃船步行穿越北极圈呢？军舰和船员的去向在当时都是一个巨大的谜团，只有因纽特人提供的一段灵异传说保留了下来。由于巨大的经济代价，英国政府曾经一度放弃了对富兰克林船队的搜寻工作。但是经过遇难者家属的一再请求，1852年，英国政府再次派出由坚毅号军舰率领的搜救团队开赴北极圈前往救援。但就在船队出发后的1年，1853年的8月，坚毅号也被浮冰包围了，困在了北极。船员们在船上挣扎了1年之后，1854年的4月才被救援船只接走了。但是坚毅号这艘军舰却被遗弃在了北冰洋。但是最诡异的是，就在全体船员撤走以后，这艘军舰竟然奇迹般的自己脱离了冰层，开始在海面上漂流，成了名副其实的幽灵船。最后，这艘无人驾驶的幽灵船竟然独自向南漂流了1900多公里。1855年的9月，在加拿大巴芬岛附近被一艘美国的捕鲸船乔治·亨利号发现。在1856年的圣诞节前夕，坚毅号被拖到了美国的康涅狄格州新伦敦港。由于当时美英关系十分紧张，正在争夺对美洲的控制权，美国政府得知坚毅号获救的消息，为了缓和与英国政府的关系，花费了4万美元将坚毅号买了下来，并进行了修复，之后还给了英国政府。英国政府对美国释放出的善意非常感动，维多利亚女王在丈夫阿尔伯特亲王的陪同下，亲自到了港口，登船欢迎这艘军舰的回国。之后，坚毅号在英国皇家海军当中又服役了20多年才退役，
1879年，坚毅号退役后，维多利亚女王要求用船上最好的木料来制作3张桌子，留作对这一段历史的纪念。桌子做好以后，一张留在了白金汉宫，一张送给了曾经资助过搜救富兰克林船队的美国富商亨利·格林内尔的遗孀，另一张在1880年被当作国礼送给了当时的美国第19任总统拉瑟福德·伯查德·海斯。送给美国总统的坚毅桌，对着桌子的一面还有一个名牌，上面这样写道：坚毅号作为搜寻富兰克林探险队的一部分，被美国发现并买下，送给了英国女王。为了表达谢意与友谊，将这张由坚毅号木料制成的桌子送给美国总统，以示纪念。海斯总统是美国历史上第一个使用坚毅桌的总统。自从坚毅桌被摆放到总统办公室以后，美国先后有24位总统使用过它，只有3位总统约翰逊、尼克松和福特没有使用过。2021年，前任美国总统拜登入主白宫以后，曾经要求把椭圆形办公室里特朗普曾经用过的东西全部搬走，但是遭到了工作人员的拒绝。直到2025年特朗普的第2个任期，这张坚毅桌还留在白宫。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完了，我是涛哥，咱们下期见。